先让他们能吃我手上的东西，我后面就用这个食物来奖励他们。其实我们每天再去跟他训练，就看这个鸟一天一天的它在进步。你往前站点嘛，老往那么后站啥？我要倒到这帮了。倒这帮。你看这两个七彩文鸟胆子还的确是大哦，这保姆鸟的胆子就相对来说小得多。训练这么多天，这些保姆鸟真是让我头疼。看我们这个，我们自己这个收养鸟，它是在这个打扫地面。哎呀，我在这帮看你咋办？啊，那你不会缩回去，就是嘛，啊，你就不会拐个弯？这样，这样。哎，可有意思了。其实我觉得训鸟太有意思了，每天看着它们一点点的跟我靠近。